这是一部你绝对没有看过的高质量悬疑犯罪类电影《暴风雨的献祭》，它是所有原作读者公认的巴斯坦三部曲中最令人害怕的一集。因为我们的女警探肉丝儿第一次的在案子里感受到了恐惧、哆嗦，甚至眼含泪光，心生阴影。如果说看不见的守护者是神秘，太古遗训是刺激，那么这一部就是神秘又刺激。来吧，我们边要走起。在一个暴雨交加的夜晚，父亲拿着毛绒玩具捂死了自己刚出生的女儿，然后又在葬礼结束后偷摸的取走了女儿的尸骨。他究竟要干啥？我们不得而知。但令男人万万没想到，他丈母娘昨晚就发现了蹊跷。男人匆匆的来，匆匆的走，孩子就挂了。Valentina Esparza, we just want to talk to you, right? Hey, stop. Go back. Stop now. 最终，男人被绕后的肉丝抓住，但他口中却不停地念叨着什么。我唇语了一下，大概就是他根本不认为自己杀了女儿，他只是把她交出去而已。可当肉丝问他交给谁时，他又不吱声了，只是嘴巴微微蠕动了一下。这一次我整不明白了，警方也只好请来专业的唇语专家破解。I gave her to Nguma, same as the other sacrifices. 肉丝立马意识到，这是一起婴儿献祭案，也是他一直寻求答案且从未破获过的悬案。被杀的全都是几个月大的女婴，而更毛骨悚然的是，行凶者都是亲生父母。此时的肉丝想起了那个在骸骨遗训中抓到的精神病医生贝拉，他不仅吃人，甚至还操纵信徒杀人后再自杀，为的就是放出同样喜欢吃人的肉丝母亲，献祭他的孩子。所以贝拉指定知道谁是这一系列悬案的幕后老大，以及自己的母亲到底跑去了哪里。可变态的贝拉似乎并不把肉丝放在眼里，藐视地说：“你母亲让我给你捎句话。” Listen up. This is a message from your mother. You better sleep with one eye open, you little whore. Because it won't be long till your mom comes for you. Open the door! Open up right now! 可离奇的是，狱警就眼睁睁地站在那儿一动不动，像狗一样等待着贝拉的指示。贝拉点头了，狱警才顺从地打开铁门，太他妈吓人了。离开监狱的肉丝立马请求法官将变态的贝拉单独监禁。然而没过几天，可怕的事儿就接二连三地发生了。首先是把狱警控制得像狗一样的贝拉在监狱服药自杀，其次是给他送药的狱警当场吞枪自尽，而更离奇的是，那个杀死自己女儿的男人被一个尽忠职守的狱警毫无征兆地给捅死了。好家伙，线索全断了，邪恶力量来得着实有点猛啊！不过还好，母亲的闺蜜艾琳达似乎是想通了，便让女儿把一封信交给了肉丝，里面是一个叫黑房子的信徒聚集地的地址。她和肉丝的母亲以前就是去那儿，可这座房子虽然破旧，但安保却非常严密。即使肉丝等到了房子的主人，趁着门关上的时候追了进去，却依旧碰了一鼻子灰。You can talk to our attorney.不过，肉丝在排查猝死女婴案的家庭时，惊奇地发现，他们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名下拥有各种公司、制药的、房地产的、律师事务所的，应有尽有。而更重要的是，他们无一不是在女婴猝死后突然发家，而且他们都有着同一个助产师，她正是给肉丝母亲接生的那老娘们儿。于是，肉丝立马向法官申请搜查令，打算彻底揭开助产师的邪恶嘴脸，届时将会有更多人为猝死的婴儿浮出水面。可万万没想到，这老娘们竟然抢先一步，把所有的文件和证据都烧成了灰烬。肉丝非常震惊，难道警方竟然也有他们的人吗？线索又断了。而更糟糕的是，艾琳达死了。有人强迫他吃下核桃壳，直到他体内破裂而亡。可天无绝人之路，一个名为艾蒂尔的母亲突然炸开了她孩子的墓地，寻找尸骨。艾蒂尔坚信是她丈夫杀死了双胞胎，并拿走了他们的尸骨。可艾蒂尔的孩子是男婴，并非女婴啊，这违背了献祭的规则。可管不了那么多了，再不破案，小镇的人就快死光了。于是破案心切的肉丝再次找到法官，打算挖出全部猝死婴儿的墓地，一探究竟。不过这一次，肉丝确实有点心急了。法官坦言不会授权挖掘婴儿的尸体，以免触碰到那些真正失去孩子悲痛欲绝的父母们。但法官隔天就找来了艾蒂尔的丈夫以及孩子的主治医生，他们确定艾蒂尔的2个孩子并非婴儿猝死，而是死于先天性疾病。肉丝心中闪过10000只草泥马，调查的线索再度中断。可等疲惫不堪的肉丝才刚回到家，就接到了一通足以让他崩溃的电话。负责整理线索的搭档乔南死了。
这个一直跟在肉丝身边的大男孩，不仅是他最信任的人，也是无数次鼓励彼此前进的益友。Let me through. You shouldn't go in. Let me Please, through. don't go in. Please, Let me please, through. please. Maya, please don't. Let go of me. Let me go. No. No. No, no. 乔南的死让肉丝备受打击，他甚至泣不成声，他怨恨自己没能保护好跟随自己战斗的人，而此刻的他也终于感受到了自己太渺小，根本无法和笼罩在小镇上的那股邪恶势力对抗。乔南的死意味着以肉丝为首的小团队里的所有人都已经暴露在了乌云之下。搭档乔南、老探长蒙特斯还有巴尔扎、齐达蒙，他们都拼尽全力保护着小镇，难道就要败下阵来了吗？不，在乔南的葬礼上，一个叫马克的男人声称是乔南的丈夫。他说乔南早就预料到自己很可能会死，所以提前留下了一个单词和一组数字。单词是祭坛，数字则是乔南的手机号码。祭坛和手机号码到底隐藏了什么秘密？然而等葬礼结束后，肉丝再次来到乔南家时，却收到了一封邮件，密码正是祭坛加手机号码，那里面全都是照片。原来就在艾蒂尔炸开墓地的那天晚上，乔南偷偷进了墓地，并拍下了里面所有的情况。2个男婴的尸骨都在，但除此之外还有第3个婴儿的棺材，而那个棺材里却什么也没有。原来艾蒂尔不仅有双胞胎，还有一个女儿，而这个女婴刚出生就死于婴儿猝死。艾蒂尔的丈夫和医生显然知道这一切，但却刻意的隐瞒了。可艾蒂尔为什么没有直接说他曾经有个女婴呢？这不合乎常理啊！然而就在肉丝刚走出来，神父早已等候他多时，说要带他去见个人，并承认了自己也一直在调查这股邪恶力量的来源。原来就在几年前，眼前这个男人曾报案说有人举行活人献祭，可案子很快就被压了下来，而作为原告的他则被神父保护了起来。他说信徒们坚信通过献祭2岁以下的女孩可以得到他们想要的任何东西，无论是健康、财富还是权利。而这些人之所以会如此疯狂，只因为这么做的人后来真的变得很富有，很有地位。而他们的领袖则是一个叫做塔佩斯的人，信徒会杀死自己的女儿，然后交给他。塔佩斯得到了重要线索的肉丝立马查了这个叫塔佩斯的人，可他似乎只是一个普通的治疗师，而且早在11年前就已经死了。可蹊跷的是，墓地上竟然摆放着不同的人送来的鲜花。可就在这时，肉丝却发现了跟踪而来的艾蒂尔，就是炸开孩子墓地的那个母亲。她上来就嘶喊着：“你只关心你的工作，只关心你自己会不会升官，和我的丈夫、家人、医生、法官一个屌样。” Do you mean Judge Marquina? He recommended that I contact you. So is that why you showed up at the house? He told me never to tell you, but I don't care. Thank you, Detective. Thank you so much. 而就在这时，一直支持肉丝的法官竟然也开始劝阻他就此收手，否则一定会陷入到一场血雨腥风。原来肉丝一直忙于工作，忽略了丈夫，就连丈夫的父亲重病，她也没有一同前往，因此两人越走越远。而就在丈夫离开巴斯克小镇的那天起，法官就出现在了肉丝的面前。两人在工作上的交集越来越多，似乎法官也爱上了这个有勇有谋的女警探肉丝。可肉丝怎么能接受得了失去的乔南那无数因此案失去生命的亡魂，甚至是下落不明的邪恶母亲？可谁知当晚，肉丝就在家门口看到了失踪已久的母亲。母亲慢慢转身，呼吸急促地举起尖刀，割开了自己的喉咙。一切都发生得太快。不过肉丝明白，一匹邪恶的狼是绝对不会自杀的，一定是背后的那邪恶力量又一次操控了他。女警探肉丝恍惚间觉得有人在她周围展开了一场杀戮，所有她关注的人都死，而且那个人一定离自己很近。而就在这时，老警探蒙特斯带来了一个震惊的消息。 The 70s through the 90s, there was a place in Las Rosas called the Tabisi Clinic. It was quite prestigious because they practiced new treatments from the U.S. And the director took the name of the clinic for his medical practice. But his real name was Xavier Marquina, Judge Marquina's father.
肉丝错愕不已，匆忙赶到塔贝斯的墓地，正好看到了不肯罢休的艾蒂尔，炸开了墓穴。但就在艾蒂尔要打开铁门时，法官击毙了他，并再次奉劝肉丝收手。看着死去的艾蒂尔，肉丝已经无法再相信法官。他冲进墓地，看到了恐怖的祭坛，以及一具又一具的婴儿尸骨。原来法官和他父亲一样，信奉这种邪恶的力量。他父亲整合了多地的信徒，成为首领，而法官则成为了这种力量的坚定拥护者。而自从肉丝来到小镇调查耻骨蛋糕的案子以来，法官就不断试图接近肉丝，并杀死了所有可能泄露真相的人。法官试图给肉丝洗脑，表示宗教从古至今都存在，这一切只不过是人类和神灵交流的方式。但是这种说辞对肉丝却毫无意义，因为他母亲就是组织成员。但结果呢？母亲亲手杀死了自己的女儿，虐待了肉丝整个童年，还试图献祭自己的孩子。难道这就是和神灵交流的结果吗？法官沉默了，也举起了乔南的手枪。他知道根本无法控制眼前这个意志坚定的女警探，哪怕她是可以随意操纵他人生死的邪恶法官。枪响，一切都结束了。就此看不见的守护者害普遗训、暴风雨的献祭全部结束，但小镇上的邪恶力量却并没有因为法官的死而消散，它就像小镇上连绵不绝的雨水一样，永远无处不在。只要人性中的贪婪和欲望不消失，那与恶魔的交易就永远不会停止。故事的最后，助产师的电话响了。他平静地接完，挂掉电话，走到柜子前，从里面拿出了一把剪刀，毫不迟疑地割开了自己的喉咙。我们不得而知电话是谁打的，但故事就此结束。如果你喜欢酱酱熊解说的视频，还请多多点赞、收藏、分享，这是对我最大的鼓励。接下来我会陆续解说更多好剧、好的电影，敬请期待。